继续来到台南，已经进入到16年的坤新王平安宴祭，每一年拢会吸引到真侪游客。今年是扩大来举办，2天来10万外人。其中这个跋杯的比赛有超过1万人报名参加。上尾有一个19岁女大学生来跋出着破纪录的21杯的圣杯，摕走5万块的奖金。有无？来继续。游客排列要参加跋杯挑战赛，其中一个19岁女大学生连续跋几摆圣杯，变成全场的焦点。伊总共跋出21个圣杯，领走5万块的奖金。上台领奖的时，笑甲后赞看现现，感谢王爷。等一下，你现在感想如何？很紧张。现在破纪录21杯哦。庙前有盐山来耍的民众，会使用福袋抵这加持过平安盐，这一游客和台南南昆新大天府闹热滚滚。大家一年比一年，一季比一季，人潮更众多。昆新王平安宴祭已经第16年，这摆结合北门小镇的漫游，扩大举办，连续几个假日推出精彩活动，这2天都超过10万人来这里耍，欣赏传统庙宇艺术、盐业的文化，感受无同款的宗教魅力。